那个楞严经回去看吗？ 有。他有把它翻起来看一看吗？ 有。他看得懂吗？ 那个大的是经文的本文， 那个小的字是或写解说，还有一些比较经文比较浅，就没有那个底下没有小字解说了。阿哥假如说能够经文本文，就能够看得懂的话，可以说我们就不用再解说了。需不需要再解说啊？不要。有开冷气，等一下就凉了。不会说要各位煎熬，那个是难得的机会，给大家一个体验，说这个日常生活之中，身体真的是要照顾得健康，健康最重要，有健康才能这个做万事。 保持心清，自然凉。我们呢讲到第五十章了嘛，对不对？这个第五十章生死章，生死。 这个出生入死，我们了解说，我们在这个凡尘，这个出生，各位浅显，我们为什么会在凡尘出生？知道原因吗？为什么我们会在凡尘出生？ 就是业，我们有造业，有业才会在这个凡尘出生。所以我们在凡尘的时候，尽量就是不要造业，没有业的话，就没有促成我们在凡尘出生的原因。所以最重要。 我们会在凡尘出生就是因为造业。那我们在生活之中有很多我们修道是容易知道造业的那个来源。那很多社会人士他在生活之中不知不觉业就已经造下。 那么业已经形成了以后，自然要接受果报，那个是一定的，绝对要接受果报。业跟果报相对，它没有了，清了以后，那个在凡尘会出生的原因才会消失。不然我们都会一直六道轮回。 都一直生生死死，死死生生。那我们最开始的时候，会落入凡尘，是一念妄动，还记得吗？记不记得？记得。说说看。 一念无明生三系，哪三系？对，就是那个起心动念那个叫做业相，造业的业相。然后第二个就是转向，第三个就是现象。 虽然这个时候有现象，有转向，有业相，可是都是在虚空之中，完全都没有形象。因为无明生三系，这个三系都没有形象。
形象都还没有形成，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业因的形成啊，是要经过蛮长的时间哦。我们起心动念啊，各位了解，我们起心动念就是造业吗？有时候会很不甘愿，都起心动念念头，头脑这个运用啊，都会有念头生花，完全都不承认的，那个就是已经造业。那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研究真理呀、我们行为的业、都很粗了、拢真粗。然后呢，我们念头的业、就很细，很微细。所以我们看、有一些、年岁大的那个老人家、他呢、吃饱饭了、已经都没事了、那个儿孙都已经呢、长大，都可以赚钱，他都没事了。可是、有时候他的遭遇、他会给人家讲、很坎坷、都不如意、过得很坎坷。那各位了解他为什么会过得很坎坷吗？就是因为他的时间太空闲，修行了、吃饱修行都黑白修，就会把以前、所经过的事、全部呢都回想。那因为、这一些念头啊，就形成了、他的遭遇，他本来、不用接受的果报，就是因为他的这一些念头，把以往、所经历的那一些、因、把它拉来，那因跟缘汇合了，果报就形成。那果报形成了、要去接受，接受的时候、就不顺了、生活之中呢就很坎坷，所以呢，只要有人、陪着他的话，他的讲话、都一直埋怨、所以我们要了解说、那个、是形成、坎坷的原因。假如说呢、都已经可以啊，应先听懂意思吗？就是吃饱饭没事做的时候啊，头脑不要胡思乱想，就是能够保持那个空闲，能够保持空闲的时候啊，我们心啊清净，那心地清净哦，就不会一些不顺的遭遇让我们碰上。所以要了解说，我们的念头啊，是形成啊，我们在生活之中不顺的原因。所以这个出生呢、那个最源头啊、一念无明啊生三细，那个呢是很原始状态。那落入完成以后啊，我们本来只有、那么一点点的业、非常的少。可是、我们落入完成啊、要来还那么一点点的业、结果、这个业还啊、还的是还清了啦，可是造的是业多、有没有感觉啊？我们在生活之中啊，还五天都欠五万、所以就越欠、越多了。那我们到现在已经又到人了很久，那很久、就不只是五万，大概五亿的，要还哦，很难还的，对不对？赖不赖皮呀、要不要还啊？那是我们修道人、我们修道人呢才会很、心甘情愿的，只要是自己造的业、自己都、心甘情愿的去还。那这样的话、我们只要把业、都还清了、没有业，那要再还成出生的原因、
哎，就不在了，没有了，没有出生的原因呐、啊。那既然没有出生哦，就没有入死，就不用死了。哦，因为我们有生呢，哦，所以才要死。哎，所以哦，最重要啊，哎，我们要先把哎那个生的原因呐、啊，哦，了解，然后去掉。哦，我们呢，研究啊这个十二因缘。哥有研究过吗？十二因缘，从无名哦，有没有？眼行、眼视、眼哦、名色哦、眼六路、眼触、眼受哦、眼爱、眼取、眼有、眼生、眼老死，有没有？好像很陌生呢。哎，我们不是有讲过吗？之前有没有讲过？有讲过哦。哎，因为我们哦了解到说，这个十二因缘呐、啊，哎也是哦探讨我们哦在凡尘呐、啊，为什么一直六道轮回的哦那一种哦那个因素哦最后一个啊，哎就是老死。我们为什么会老？啊，为什么会死啊？那哪会老啊？哪会死？我们都没有想过。准备要活活安尼，差不多两万岁安尼。最大的原因哦，就是因为我们有生，有生哦才会老，才会死。那我们为什么会有生？哦，那个有生生的哦，上面一个啊，十二因缘叫做有，有呢就是业因形成的、啊，就是我们所有的业已经哦，拢它走落来呀，哦，安尼叫做有，啊有的顶头哦，或者取，取的是我要爱，哦，我要。哦，那为什么我要？哎，在上面一个啊，哎，就是因为爱，爱呢跟不爱，哦，爱跟不爱啊，就形成我们取，哦，啊取了以后啊，哎，业就已经造了，造呢就要生，生了以后啊，就有老死，所以它都哦延续下来。那我们为什么会有爱呢？各位浅显，我们在凡尘啊。为什么会有爱？那你凡尘啊，哦，拢有爱对吧？各位心中都没有爱吗？有。我们的爱从哪里来啊？从哪里来？从灵性来，那个讲得太干哦，太含混了。哎、hey, ，我们从感受而来，是不是啊？我们的爱啊，从感受哦，我们有感受哦，感受呢，然后才促成我们的爱，因为爱呢，才促成我们想拥有。那为什么有感受啊？我们的受从哪里来？从接触而来，哦，接触了以后啊，才感受，有感受以后啊，才产生喜欢讨厌，哦，那我们的接触从哪里来？咱的接触哦，咱用什么跟人接触？应对进退啊，用什么？哎，对，我们用六根哦。哎，来接触哦，所有的外界哦，六根眼耳鼻舌身意。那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啊，从哪里来？从名色来哦，名哎就是呢我们的精神状态，色就是形象哦。从呢哦名色，
我们的名色从哪里来？各位都很陌生哈，很奇怪，或许都有讲过了啦，会觉得大家都很熟悉，说，哎，进来一问啊，都不知道，哦，那个名色就是我们怀孕了以后，哦，怀孕了以后啊，那个就叫名色，哎，那我们哦要了解到说，哦，这个父母亲的哦那个怀孕啊。跟我们呐、啊、前一世所造的哦那个业因呐、啊，它呢有相关联啊，所以哦那个名色、啊、由识认识的识而来啊，这个识啊，哎，就是讲哦修欠债啦。各位相不相信呢、啊？我们在凡尘啊有修欠债，有没有？哦，这个都是蛮肯定的啦。哦，无相欠，无相欠债就未来。哦，阿妈未做一家伙人，所以做一家伙人啊，拢有相欠债。哦，啊那个呢？哦，形成啊，就是我们前生，哦上一世啊，跟父母亲结的缘，然后这一生呢，哦形成了，然后来投胎，哦结成，哦那个名色。然后呢，那个哦是啊，哎，那个哦哦造的业啊，从哪里来？哎，就是弦，弦啊，哦，就是时间呢，哦，一秒一秒在弦，还有我们的现象啊，哦，也一秒一秒在移动，哦，这个所以从哦这个弦来，那弦从哪里来？所以这个十二因缘哦，叫做打破砂锅问到底，哎，一个一个问哦，问到源头哦，原来啊，最源头就是无明，无明啊，无明产生弦，弦哦，然后是哦，然后名色六路哦，触受。爱、取、有、生、老、死，这样哦，十二因缘。哎，啊，我们哦，在这个十二哦轮转之中啊，各位浅显，我们在这个十二个轮转之中哦，哪一个、啊、可以让我们呐、啊、哦逃得出去？都解哦，咱走会出去。哪一个啊？我们可以逃得出去？当然无明啊，哦，能够去掉是最理想。可是呢，我们要了解到，就是受。各位姐姐，我们在凡尘的受，我们把它认为啊，哦，是千金万确，哦，就是呢，非常的这个实在。可是哦，真正的受，它虚幻不实。那假如说呢，啊，我们一切都不受，就是啊，凡尘所有给我的，哦，那个现象，凡尘所有给我的事情，我全部都不接受。各位姐姐，不是说不处理事情啦，是不让它进入内心。这样懂意思吗？不让这个受进入内心。我们现在的受哦，进不进入内心？不但进入，而且进入很深。有没有？那哪去用骂一句话呀？那很生气，对不对？气不气？大概有多久？这一个气啊，大概有多久？啊，假如有一个人呐、啊，一直在骂我们的哦哦，那个每天呐、啊、哦，都一直在骂我们，我们这个气啊，会生的多久？
会不会进入内心？会。会多久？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我们都被假象骗了，假象也骗我们，因为一切的受它都在无常变化，那我们把受都当成实在，千真万确，结果还被它害了，我们去处理了以后，自己的业已经形成，造业业形成，所以因为那个受让我们呢产生了那个排斥就是那个爱爱的那个相对待那个排斥以后我们呢再接着下来就是已经呢形成了那个业因有已经形成了，那么形成有生啊就等着我们这一生过了，下一生啊就等着要来，再来转世，一定要来所以呢我们在日常生活的时候训练自己一切不受，还能一样呗，会不会？会。尽量我们处理事情应对进退处理的时候就当下就好，就是在表面就好啊，阿麦进里面内心来的。假如说我们进入内心呐、我们会记住，咱若记咧，那个业都已经形成啊，就变有啊。咱若拢无，心肝内底拢无，无记咧，拢唔知影，心拢无，安尼无业。这样知道吗？所以我们业的形成啊，就是讲咱心肝记的，记条条，讲好好好，你给我骂，你给我记的，有没有？有没有这样？最我们人这个最起码的那个生活态度啊，都是这样的一点点啊，我们都是。唔肯红拼啦，肯啊唔肯，不回答还是最好，还可以选择。所以那个实际实际的情形啊，我们就是了解到在生活之中呢，当然都是想呢过得都很顺啊。那过得不顺的话会逆逆我们的心，那逆心呢会记在心上，那记在心上呢我们就了解说那个都已经形成业呀，已经形成，那只要心上都没有心上都是空荡荡这样呢没有，就容易回到我们呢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啊，所以呢最重要我们在凡尘的生活啊就是请我们呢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啊出来当家做主，回这住啊那个当我们呢佛性本体当家的时候啊被人家欺负啊，被人家骂或是过得不如意呢那个佛性本体啊他修养非常好，他不会计较，他不会记在心上所以没有造业所以不用受苦，不用再来凡尘转世，这样了解吗？他肯不肯做？不容易有因为我们都是会反射一反射作用被人骂了以后会怎么样？骂回去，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想那个狗告某些人不一定
我们要不要哦蹲下来跟背倒转去？要不要？哦，不用哦。那以后哦，假如说有人骂我们的时候，我们就把他当成说他都告了背，安尼一样的，安尼较简单哦，对不对？容易做了，这个就比较容易做。他告了背啊。哎，你们不要登记，他不要笑出来。所以凡尘哦，凡尘事啊，很有意思。哦，我们业因的形成，有时候也是很冤枉的。哦，都是无所谓的事，哎，就是，啊，就是哦，咱可拢记掉掉。啊，记条条吼，一条都现形成啊，啊都现的爱受苦，嘿，啊咱各种感官，感不感应？这个时候不感应也要感应，已经事情已经到头上来了，哦，所以呢，我们讲说呢，这个出生呐、啊，哦。今天来才说的六个字讲一个小时，现在两个字哦，大概讲半个小时。不过、哦、这个半个小时把两个字都还没有交代清楚，清楚了没有？我们出生啊，清楚了没有？那安那出息啊，清楚的，拢清楚吧？安那出息，问题还真大哈、哦！哎，这个出生呢，哦，一定要父母亲结婚，对不对？哦，然后才把我们生下来。然后我们还要跟父母亲呐、啊，哦，结缘，有那个因缘，哦，不然呢，哦，我们看啊，现在啊，很多呢，哦，那个小孩子啊，哦，一生下来啊，哎，就不会活，那个就是哦，没有缘呐、啊，哦，有因没有缘，啊，所以哦，家里安尼，问一个导游弟啊。哦，沾个一个名分哦，讲跟你做母阿囝，可是一下子哦又不见了，哦没有缘，所以我们了解到哦有因还要有缘哦才能够相处。那我们现在呢都已经啊落入现象，都已经哦长大成人，而且都哦还做人了，哦拢做人。他们做啊拢真成功，有没有？各位都没有做人啊！这个还真的是一语相关的、啊、哦。真要做人的性地好啦吼，真要做人就是已经结婚啊啦吼。今后做人就是已经、哦、有下代了，这个出生还真的问题很大、哦、有没有？大不大？哎、最大、哦、我们要了解到、哦、人生在凡尘最大的事、哎、就是生死、哦、出生入死、哦、问题最大。哎啊、所以、哦、对生死的事、啊、就是要、哦、研究彻底了解，了解了以后呢、哦、我们呢最起码不造业、哦、不造业、啊、不受苦、哎啊、不受苦了以后、啊、又可以、哦、来牵化别人、哦、自己可以得到解脱呢，又可以牵化别人、哦，我们把这个出生呢、哦、
稍微哈、哦、这个搁下，再讲下去真的要一个小时了。那接着哈、哦，下面两个字啊，叫入室。各位浅显，我们为什么会入室啊？哇，这个原因真的还真蛮多哦。哎，这个入室，我们看了这个哦，老子啊怎么说？哎，他说出生入室啊，哦，生之土啊，死有三，然后死之土啊，一样死有三。这个死有三啊，各位先生，死有三是什么？都没有研究过啊，还真单纯的哦。哦，这个十三哦，就是我们的七情啊，哦，六欲。七情六欲知道吗？喜怒哀乐爱恶欲，然后呢那个哦，七情呢就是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加起来呢刚好啊十三，十有三。那生之徒跟死之徒啊，都是一样，七情六欲，就是看了我们对七情六欲的认知，哦，跟呢我们的作为，哦，我们呢是想在凡尘啊，哦，这个住的久一点的话，那我们呢、啊？对、哦、喜怒哀乐、啊、爱恶欲跟那个六欲、啊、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啊、就要加以约束改右手、哦、不要呢放纵，那放纵呢、就变成了入室，很容易啊，真惊喜啊，这样了解吗？怎么忽然发现呢？拢歪咖哩！你拢不爱用，但系我无声。或许还准备说，要把那一本那个《楞严经》啊，要把它讲完。就是因为上个礼拜刚写完没多久，然后开始在北部就试着在讲楞严经，就是忽然感到那个力不从心了，里面蛮深的哦，然后实在是前无啊都唔捌好，虽然之前也曾经说讲过，可是真的要把它阐释得非常透彻的话很不容易、啊、所以这个身心啊俱疲啊，它都全无力，连话都讲不出来。各位上个礼拜不是有体会吗？有没有？我们发表心得还发表得很好，可能各位都还有心理准备，我今天要来讲，有没有啊？我今天要来讲心得，你看上个礼拜某某人讲得很好啊，有没有？啊，那种点点。所以那个是机缘的、啊、要有那个机缘，要你跟大家结缘、啊、都很不容易、啊、所以把自己、啊、那个
哦、修正的过程、哦、怎么听怎么做、哦、然后呢怎么呈现，然后呢讲给别人做一个参考，这个都是、哦、一个善缘、哦、非常殊胜，很不容易的，对不对？我们要找一个机会、啊、说面对很多人，然后来讲讲我们呢、哦、那个、啊、心里面的那一些、哦、经历，那一些过程、啊哦、容不容易、哦、都很不容易、哦、所以假如说有机会的话、哦、要把握、啊、把握机会。不过或许、哦、在上个礼拜的时候是很专注的听啦、啊，可是哦，竟然说听不出窍妙。我们呢，哦，在阐释的时候，哦，讲自己的心得、啊、也是一样，要把那个重点，哦，要把那个自己呀、啊，哦，那个不知道跟知道，做了以后有功效跟没功效。要把它强烈对比啊，这样呢听的人就、哦、容易了解，他、啊、容易了解就有帮助，不然讲一讲好像没讲一样、哦、那就可惜了哦，无彩。有没有人要讲啊？有没有？没有的话我们再回来、哦、回来讲这个、啊、道德经、哦、就是呢喜怒哀乐、哦、爱恶欲，我们要了解说呢、哦、那个、这一些、啊、都是我们的、哦、常情，人、啊、人之常情都会、啊、生活之中都会呈现、啊、那我们、哦、在这一些自然呈现的时候、啊、就不用在意，不用去在意它、哦、就不用管它了、哎、所以、哦、我们就是要两个，一个、啊哎、就是耶稣生之徒、啊哦、十有三都、就是爱把这个喜怒哀乐爱恶欲、哦、这爱把耶稣把欲所不可放纵，放纵、哦、就是死之徒啦，啊、你右手、哦、他就能够、啊、这个生之徒、哦、所以、啊、我们在凡尘、哦、各位姐姐，我们是在学生呢还是在学死啊？学生还是学死？学死啊，我玩那高兴是不是？对哦，有一些人年岁大了、哦、他就会讲我在写死啊，哦，好戏，哦，安那卡好戏，啊，卖连累哦，出为人，哦，卖连累家属，哦，听起来也是还蛮合理的，可是哦，不合情。合理不合情，不合我们、哦、那个哦恶伦，所以、哦、不能、哦、这个学死，要学生，我们呢都是在学生，按那生、哦、生活，怎么样生活啊有意义、哦、怎么样生活呢有意思，各位都找到方向了没有？有没有？啊，那活啊，而且活了有意思，有无？哎，我们能够呢，哦，明心见性，哦，能够呢，见性成佛，能够呢，度化众生，这个呢，就活得非常有意义啊，对不对？哎，啊，所以我们在凡尘最，这个重要还是要哦，立定志向，唯求做佛。哦、不求一物，因为我们求一物、啊哦、一口气不来都把人的啊带回回去，所以我们要、哦、唯求做佛，
做佛就好啊，嘿，啊，剩下拢唔免，哦，啊，做佛，哦，啊，因为做佛了以后，可以自己主宰，哦，要不要生在凡尘啊？哦，要不要生在娑婆世界啊？还是要到极乐世界啊？哦，可以以后要到哪个世界？我唔知啊。糟糕了，以后会到，一定要有个地方哦。那我们要知道啊，唯求做佛。那我们哦，各位浅显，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啊，就是佛。唯求做佛哦，咱的佛已经都伫咧啊，啊，听伊的话哦。按照伊的知识去做，这样会不会？会哦，一定哦要哦肯定自己呀、啊、哦那个佛性本体，因为佛性的本体就是佛，身外没有佛啦，哦不要向外求，外面没有，你外面各个求都求不到佛，一定要向自身求。那自身的佛哦，都是那个觉性。我们有没有觉性啊？有。哦，而且很明显，对不对？是。哎，今麦天气有凉无？有。啊，这个是什么？是。就是觉啦，对不对？哎，啊，这个是佛啦。啊，这个觉得很凉，这个佛，这个办理无？好、哦，所以呢，我们就是要了解到很亲切的。哦，不很远，哎，啊，只要向外追求，那个路啊已经差了，偏了，哦，不对了，哦，这个才是正确，哦，你看我们开始啊还没讲的时候，大概不完呢，哦，加罗啊，有没有？那个是不是解啊？是，哎，所以你看这么亲切都跟我们在一起，热的热，刮的刮。哦，凉的凉，清清楚楚，有无？哎，啊，这都是啊，要搁多找。竟然吹烟去吹啊，拍下球。我们才在讲而已，哦，上来拍下球。那个就是觉，哦，觉得太凉了。哎，可不可以把它关小一点啊？想关想讲唔通，关小一点就会热。所以我们哦研究啊这个性理心法，它不是说呢哦高在天边，哦绝对不是那个样子的，而是哦很亲切，就在我们身上。啊，我们只要能够把这个觉性啊时时刻刻都去守住，啊你哦没有无明的时候了，我们呢都会哦不觉。不知不觉，不觉就是无明，那无明就会造业，啊，所以我们只要把觉能够守住，卖手个会啪啪请的话，哦，把守住，那个觉都守住了，就可以，哦，时时刻刻，觉性都在，一定成佛了，这样了解吗？有没有很亲切？有。哦，不会离我们很远，对不对？所以不要高推圣境，自居啊，卑屈。哦，可以了解意思吗？把那个佛哦推得很高啊，高推圣境，哦，圣人的哦那个境界啊，哦我都达不到，哦圣人有圣人的骨头啊，我这个是凡人的骨头。我们都这样说，
对不对？不对。哎啊，所以哦，要了解到哦，这个、啊、神仙本是凡人做，只怕凡人心不坚。只要我们心坚了、啊，就一定可以做，对不对？对。哎啊，所以自己哦，对自己要有信心哦。我们上这个课、啊、就是培养信心哦，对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呀、啊，产生信心。哦，从开始到现在、啊、都是这样，都是培养信心，培养我们对不生不灭佛性的认识，对不对？啊，现在已经看认识了，对吗？要怎么样认识他？万念都放下，哦，一念都不生。哦，万年都放下，万年都是忘，啊，忘尽了，真就显，啊，所以哦，忘尽的时候，哎，那个真呐、啊，哎，就是哦，即心即佛。我们之前哦，这个研究六祖坛经，不是时常讲吗？即心即佛，有没有？啊，那个时候呢，都还会认为啊。哦，六识心啊，是我们的心。哦，不知道那个心啊，哎，原来就是讲这个的、啊。哦，就是在讲这个不生不灭的哦，那个真心佛性，真心不变的。现在各位对真心跟妄心啊，分别的出来了，可不可以分别？哦，可以分别了哈、哦。哎，只要是根尘相对。我们六根呢，面对六尘，那个啊，六识哦，都是妄心，那个叫识心呐、啊，认识的心，哎，因为变化哦无常，那我们不能把变化无常的心呐、啊、拿来修道，哦，那个不会成道的，不会成佛，哎，所以那个不要，哦，我们一定要用真心。啊，真心呢就在我们万念都放下了，哦，一念不生，那一种了了分明，哦，非常清楚显现，哦，那个就是佛性本体，哎，那个就是真心，啊，这一个真心呐、啊，就是成佛的哦根源，啊，我们认识了，哎，就可以成佛了，所以哦，不很困难。困不困难？不会哈、哦，啊，容不容易？哦，很容易的，哎，所以呢，我们要了解到，哦，这个千古都不传了，哎，或许在讲哦，不知道什么时候就看到，说哦，这个。不能讲的，我竟然都把它讲得这么明白，明不明白？很明白哦，就是《楞严经》，《楞严经》哦，大佛顶再下来那四个字啊，如来密因，有没有？如来密因呢？秘密的原因啊。竟然给我安尼达生学良安尼，大家拢知。安尼那好做密，已经不密了。我在想啊，糟糕了，我这个邪道天机。哦，讲得这么清楚明白，就是要大家成佛啊。哦，啊，你没有详详细细，哦，要去领悟的话，啊，或许说哦。三十年开始的时候不是就讲了吗？三十年领悟下来啊，哦，就是那八个字，万念放下，一念不生，那个是三十年的，三十年哦，哦，我们哪一个哦肯用三十年的时间啊？哦，来找这个如来密印，
我自己找到了还没关系啊，还把它歇了啊，老师给我做课是吗？所以我就一直在烦恼说哦，我唔在讲的话。所以各位回去的时候，哦，要事先看，哦，先把它看懂，哦，以后我们讲就快了，哦，看懂了以后啊，讲起来就很快，哦，会透彻，透彻了解，哦，没有拿到的哦，已经在送来了，哎啊，有亲朋好友哦，喜欢研究的话，也可以拿回去给他看。哦，就是那个楞严经啊，那个一箱有14本，1、2、3、4、4、5箱，还要个80几本啊，各位都拿到了吗？有，没有拿到的人举手的，哦，还这么多没拿的，你卡手卡慢，都不够快。哦，会记得在那啊，提提出来桌子上给大家哦，容易拿哦，这不然呢，等一下又大家挤在一起哦，有亲朋好友要研究的话，也拿回去给他看哦，因为这一部经呢很殊胜哦，不容易拿到，不容易看到，所以哦，希望各位呢先哦拿回去呢能够还。蛮重的，有较重，我们再回来。人之生哦，动之时地者啊，哦，一时有三，哦，这个我们人生下来了，可是哦，开始活动了以后啊。他就往那个死的地啊，哦，一直啊在前进，就是放纵。所以我们现在哦，也很多啊，那个父母亲啊养育孩子，很放纵。哦，哎呀，那神经啊，神经被伊个头壳顶咧放流，有没有？哦，拢超过吼，即马囡仔少啊吼，啊拢安尼哦，有一点过头了。哦，啊，所以那个叫放纵，哦，那个喜怒哀乐啊，哀乐欲啊，哦，已经都放纵了，哦，尤其啊，我们六根啊，哦，一样的，哦，放纵。那么胡何故啊？哦，这个老子在解说说什么原因呢？哦，那个胡啊是没有意思啊，一个开语词，以其生生之后。就是哦，我们对生啊，哦，要了解说有其自然。我们在生的时候啊，都要自然，所有的哦一切经过哦，我们呢处理事情哦，然后我们的饮食哦、睡眠以及啊哦所有的活动，都呢要哦这个顺其自然。那么这边呢，哦，生生之后，就是呢，哦，家爱家好，情爱情好，然后大嘛大家好，困了困到唔知人起，那个叫做生生之后，有人安尼无？咱家拢无啦吼，但是咱知影有啊吼，我们认识的有人是这样子。哦，因为他的环境好，有钱，所以哦不用劳动，所以他呢每一样都跟人不一样，那个叫生生之后，那个会哦放纵自己的性情，哦性情啊一放纵以后啊，就哦动之死地啊，往那个死的哦那个地啊，前进。所以老子就讲说呢，我们在生的时候啊，
一定啊要追求那个价值。人在凡尘啊，就是要活动，爱利益众生。像现在啊，有很多呢，都做那个次工、义工，那一些啊，都是真正的能够约束。约束啊，十有三，对呢，喜怒哀乐呢，爱恶欲，以及呀、我们的六根、眼耳鼻舌身意呀、都能够约束。他能够约束的时候啊，他就往生的方向前进，所以那个就很理想。那么盖闻善摄生者，就是老祖说有听过呢，那个啊善摄生的那个人入行呐、不易呢这个束缚，那个是都、就是那个独角兽啦，咱的迄款野兽拢两个角对无？啊，这树干那一个角尔啦，迄角干那一支，干那一支角。现在好像没有这一种野兽，所以那个动物园都看不到，老祖就讲说呢，这个善摄生的他在入行的时候啊，不会遇到那一种野兽，就是五感的一款野兽他都不会遇到。那为什么呢？因为啊，他的性情啊，就是跟整个宇宙大地都是天人合一呀、各位浅显，天人合一知道意思吗？知不知道？就是我们人啊跟天都合在一起，人的心啊跟天的心也一样合在一起。我们有没有这个找一个时间把那个心啊跟天合在一起，有没有？叹气都咧未赴啊，各位应该听做会，是不是这样啊？所以各位姐姐，那个只要我们在空闲的那个时间不管是长还是短，只要你那个万念放下一念都不生的时候，这个时候真的就是天人合一啦。虽然你没有表现你没有说了了分明，你没有说这个就是佛性本体，没有那样说，可是这个时候他的精神状态就已经跟天合一了，了解吗？我们好像对这个还没有很崇拜，没有很崇拜万年放下，有没有？要对他尊敬，对万年放下尊敬，一念不生，就是尊敬自己的本佛本性佛自性佛，咱家己的佛所以爱尊敬尊敬他，跟天哪都能够合一的，所以这个在生活之中很容易的只要有几分钟的空闲就可以做，就可以到达那一种那个天人合一为什么古时候人我们看了那一些有名的这一些历史记载的，他们能够让我们尊敬崇拜，就是因为他们的心都跟天相通了。因为那大的厝弄那个草寮啊，对不？拢用那个草啊去砍的厝顶啊，所以人心跟天心啊，拢合作会。那因为我们现在居住的环境都是钢筋水泥，
啊，甲咱的迄个吼佛性啊，甲迄个天心哦相隔开啦。咱若摕一个迄个电晶体收音机啊，去迄个地下室吼，大楼地下室啊，无声，那个电波收不来，有没有？有。嘿啊，就了解说哦，天心跟人心隔开了，哦。那我们哦，在这个空间直接啊跟上天连在一起，哦，人心跟天心哦很容易就合在一起，所思所啊想的事情啊，哦，一定呢都是哦天在哦想，天在做，那有没有德啊？德性就很大了，对不对？那为什么我们现在的人啊，人心那么坏，哦，诈骗集团那么多，就是因为哦，咱拢住喺钢筋水泥内底，啊，拢隔开了，拢甲迄个哦天心啊隔开，啊隔开哦，人心是人心，天心是天心，啊，所以就变成哦衣冠，哎，后边能力就变轻松。虽然、哦、穿人的衣服啊，可是那个心哦，拢较清楚感快，有没有一点像？哦，尤其啊，有一些哦，那个比较那个高哦高阶层的生活啊，更哦显现啊那个衣冠禽兽。虽然是穿的人的衣服哦，加飘飘，可是那个想出来的事情啊，哦，拢是咧坑人害人，哦，要吃人，很不理想，对不对？这个是环境哦影响。那我们了解啊，所以哦，我们修道有空闲的时候啊。脑炎哦，啊，较常出哩哦，这个野外跟哦大地啊，能够呢相通相合，哦，时时刻刻呢，哦，人心跟天心呐、啊，都合在一起，哦，这样就很理想啊，理不理想？理想。所以要勉励我们自己，不要变成哦心呐、啊，慢慢的哦，改变了。哦，是人的外表，可是心越来哦，就越来不好，越不好，自己会知道嘛。哦，啊，所以哦，自己就是要哦这个修持。啊，所以老子为什么会这样讲？说呢，路行啊，哦不易啊，哦是福。一奈每一都得一关哦野兽，就是因为他的心都跟天哦相合，他、啊、跟天相合啊，哦。他就哦，野兽呢，对他呢，就以同伴哦相对待，像那个啦、啊，那个哦，广清老和尚，不是人拢叫伊佛和尚对不？好没有？啊，因为他都是哦，跟那一些老虎啊住在一起呀、啊，他都跟老虎讲。哦，你拢无爱做好了，你看嘛，变这个形哦，互大家拢惊你。那个老虎啊，就会哦，就会就降服在他的身旁，啊，听他讲经说话，还会哦照顾他，还好在咧改过，哦，过迄个广清老和尚，所以我们了解啊，那个就是。哦，老祖在讲的路行呢，哦，不易啊，是福，就是因为啊，哦，人心跟天心相通。啊，广清老和尚因为哦，那个环境不好，小孩子的时候，都给他带去寺庙哦，回去修行啦。啊，所以哦，那一个环境啊，形成他能够哦。那个心啊，跟天呢都相通，啊，所以就很理想哦。整个样这样下来，哦，自然呈现的，那哪看了后，我们看到老虎会怎么样？靠拢软去了吼，
人家还可以指挥他、哦、不可思议、哎、所以我们了解那个没有什么、哦、法损的、啊、就是那个心啊，我们、哦、你看、啊、都是用枪看到野兽的行为怕要打他来吃、哎、你想要他怕你想要跟你伤会不会、哎、就是这样啊，相对嘛，嗯，你那对以后有对以后啊，哦，尤其那个小孩子，哎，囡仔囝咧吼，伊拢未晓半行，哎，嘿，你那个带去迄个燕山吼，迄老虎迄个，哦，迄个洞穴，你甲藏咧，伊嘛甲老虎一生，会不会？哎，因为他不知道怕，小孩子不知道。唔知阿惊，哎，阿姨也该生，哎，阿、啊、老虎看到那个小孩子哦，他没有那种伤人的心啊，他也不去伤他，哎，就是一个自然的形成啊。可是我们那个防范的心啊，哦，就不一样，哦。那么入金哦，不披甲兵啊，哎，就是哦，进入那个金队啊。那个军队啊不会伤害他，为什么？因为他的心哎就是很哦善良，啊那个军队啊，你要去而伤害他的时候啊，你会不忍，不忍心呐、啊。啊，这样以后我那唐吉改哦，唐吉改台，对不对？所以哦，或许以前呢，看到那个人海战术，哦，就想到我们人真的是很无奈，都是老百姓啊，哦，啊被那个国家把你征召到前面前线，然后呢，把你赶在最前面，哦。就是哦，对方的敌人啊，开枪第一枪就是打到你。啊，你假如说，啊，你我那要攻，去有前怕，我向后转，可以吗？向后转，后面有枪，咚，一样，死翘翘。咱人有跳、哦、真的很跳、哦、人海战术啊，哦，这不知道怎么想出来，那大概要落那个十八层地狱，还没够，还没被地狱，哦，这不管前不管后、啊、都是死啦、啊，都是要我们死，所以当人、哦、还真的是哦、很脆弱又很无奈，在那一种现象之下、哦、你又不得不听命、哎啊、听命都爱死啊，我们很幸运啊，还可以当哲家研究经典，不觉得吗？四无哦哦手头哦四无手头起脚，哎，就是那个野兽，它不会用那个脚来伤害哦这个呢善养生的人。然后虎呢无手凑起爪，哦那个老虎啊，哎，它不会用那个哦那个爪来伤害善色生的人，哎，就是它能够。天人合一，哦，兵呢无所容其刃，哦，那个兵啊不会用刀来哦杀人，他真的把它关掉了，哦，才真的很热。那么福何故啊？哦，以其呀、啊。哦，无始地，哎，就是哦，这个天人合一这个、啊，哎，他没有始地，哦，他呢三色身啊，
纵然啊，就是已经身体这个形象没有，可是他的那个精神啊，都跟天合在一起，是合一的，哦。这个是五十章哦，生死章，三点哦十分，再讲二十分了哦。我们一样的，这个留半个小时呢，给各位发问。这个还有哦，二十分呢，我们再讲一章，还是哦，还要各位还要再发表心得，要不要？是拍摄讲呢？要等到以后了哈，我们再讲。这个尊贵哦，尊贵章，道生之哦，德续之哦，道生德续呀、啊，这个讲哦，尊贵哦，就是道德啊，是最尊贵。那我们在凡尘啊，哦，最尊贵的、啊、就是道德。啊，所以呢，这个道德啊，就整个、啊、在我们身上。我们开始讲的时候啊，就讲说我们每一个人啊，都有那个良心，哦，良心呢就是道，我们按照呢那个良心来做，就是德，然后能够呢维持不变啊，就是经，就是道德经，然后呢在日常生活啊，整个道德经啊就在我们生活之中，哦，很容易啊去呈现。哦，很容易中，哦，所以老子啊就讲说道生啊，我们所有凡尘的一切，哦，不管是人物万象，哦，万事啊，全部呢都是道生的，哦，从道呢生花，然后呢又归到道回来，哦，道生，哦，各位呢啊对这个道生呢了不了解？大部分都了解了、我们说呢从无极然后呢太极、两仪四象然后八卦、相冲相错、八八六十四、整个、天地形成、都是从、无极、无到极点、就变有了、然后有我们呢生在凡尘那凡尘呢哦，一生了以后啊，哦，万象全部具备，万象哦，拢做个哦，另外道甲万象呢，哦，拢做个无共，大行拢无共，大行拢真水，啊，大行呢，哦，都有它的作用，奥不奥妙？哦，很奥妙哈、所以呢，我们了解说道生之啊，哦，是道生的。然后呢，哦，德，哦，续之，道生德续，从道呢，直体而发，都是德，哦，道德道德，所以我们呢，要按照呢，我们佛性本体，按照佛性本体来做，那个呢，都叫德，哦，道德。那么物啊，哦，行之啊，事成之，哦，这个物。哦，就是万象，万象呢，哦，它呢形象，就表现出来，然后呢，哦，慢慢啊，就有那一种啊那个生长的力道，哦，那个啊四成，哦，那个四成呢，就是生长的力道，看到那那鱼啊，哦，它给它剥落，它一慢慢啊就大。哦，啊，就萌花，啊，就结穗，哦，然后啊，啊，就，哦，咱就会吃呀，对不对？养育呀、啊，我们群生，哦，养育我们众生，那个呢，哦，四成之，
是以万物呢莫不尊道呢而贵德哦，所以哦，这个万物啊，都是尊道贵德，我们呢，这个了解到，这个所有的万物啊，都是从道呢直体而发，然后呢德啊加以培养，那么道之真呢，德之贵，夫莫之命呢而常自然。这个道真德贵啊，无莫之命，就是我们不要去命令他啦，他唔免甲命令他伊家己都做个拢完成。我们有没有去命令那个万物？有没有？徛咧迄个迄朝啊头前，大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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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没有？没有哦，唔捌改命令啦，爱家己滴滴多，对不对？所以啊，我们就是了解到，老子呢都把这一些微细的地方啊，都讲出来，啊，让我们能够呢，知道，说呢这个最重要啊，就是这个道德，那这个道德啊，就可以在我们的身上。那所以我们只要能够认得深认得真认得切，然后我们可以改变自己，改变自己以后度化众生就容易。为什么？因为不用讲话，你身教道都在身上，不用用口去讲道，用身呢来行道，啊，这样呢，人家就很佩服啦，对不对？然后讲人不一定配合，对不？然后讲人家说那个那个耍嘴皮子耍那个嘴巴的，你真正的会做的话，都用身体表现啦，人讲这给大家学。很值得学啦，让人给他的恶就跟乐意啊跟你相处在一起，这样呢我们度人就容易了就可以啊把道呢整个就呢在完成这个行持，变这个娑婆世界为莲花般，真正的啊可以做的啊就是看我们啊愿不愿意。这个左邻右舍啊，我们都不肯帮忙，然后也不肯去招人家，那人家要不要跟我们在一起？不要，就不要了所以一定要我们要就是要付出不求回报这样呢直接把那个道表现所以这边呢老子讲那个呢尊贵道德那个尊贵，夫莫之命呢而常自然不要命令他呢，他自然而然呢就会这个形成万象万物让我们众生呢都能够用，故道呢生之续之长之啊育之这个道呢能够生能够续持续酝酿蕴藏在那个万物里面能够使万物生长长之育之成之熟之啊都自然而然的到达这个状态，那么养之护之保护它养育它生而不有这个道啊最难得啊它就是生而不有，它生了可是它呢不拥有，我们都会说这个坏这个坏有没有东西啊这个坏这个坏，那道会不会说一生出来啊一共这个坏这个坏会不会？
不会，哦，所以生而不有。啊，你看咱生囡仔哦，咱讲这我的囡仔哦，一定安尼过啊，好好好，对不？我们最难得啊，就是哦，养育啊，这个哦儿女呀、啊，然后跟儿女当朋友，哦，不是说你是我生，爱听我的话，哦，都是这样啊，他说要学那个道，哦，生而不有，生是你生不掉了，可是你不拥有，哦，你跟他呢，哦，就是平等，没有分别，哦，那个很不容易呀、啊。哦，所以最这个最难做的就是生而不有，然后呢，哦，为而哦不是，哦，啊，你都拢直直在走，可是哦，拢无靠势，哦，无靠势讲啊，这个我起多爱啊，我们都会啦，哦，可是道都不会，道呢把万物啊都形成。哦，把那个所有哦养育众生的东西呀、啊，哦那个五谷啊，拢好一些，啊，好咱也当家，也当成长，啊，伊拢无鞠躬啦，伊拢无讲这分我爱讲了，哦，全部没有，拢哦顾在里面，是不是呀？所以我们要体会哈、哦，那个老子所讲的，就在我们日常生活之中呢。哦，都会应用到，多呢，哦，呈现的，哦，所以啊，这个长而不宰，让它成长，可是哦，不主宰它，不当它的哦，那个，你看我们现在哦，那个孩子啊，他要念什么、啊、都要听父母的话，孩子自己本身哦，哦，有那个哦喜好。这个有时候啊，父母亲都不答应，哦，那个叫宰主宰。所以哦，我们啊能够长而不宰，使它生长，可是呢，不当它的主宰，哦，容不容易？哦，讲好做常客啦，讲你哪要选几行啊，后日啦哦，会安那安那安那讲好听，然后。最后的那个主张哦，爱好的本心家己想出来哦，安尼呢叫做长而不宰，不当他的主宰哦。然后呢，哦，是为贤德哦，这一章呢五十一章啊，珍贵章啊，就是贤德哦，玄妙的我们那个从道发出来的德哦，贤德，玄之又玄。我们呢就是了解说很不容易哦做的哦这个德啊，玄德，然后我们呢能够啊，就是勉励哦自己啊去做，勉励自己哦去达到，这样呢就很理想哦。这个呢是五十一章哦，我们还有这个三十五分呐、啊，我看剩下五分呢，融入给各位问好了，好不好？好。嗯。谁要先发问？有吗？那个讲师哈。好，请说。先问说。山河大地是佛性生发，自古以来为何不建立一座喜马拉雅山、合欢山或太平洋产生？是老母规定不能随便产生，即所谓的定律吗？这个脑很会想，我们要了解到说，哦，因为天底下它是一个哦一体。是一个哦绝对体，没有对待，没有相对待啊，所以哦以现象来论，很不我们知道呢，很不容易啊哦了解到说为什么山河大地是我们真心佛性啊所生化，
可是呢，各位假如说哦，啊，这个我们讲耳根圆通的时候啊，有后面一段文殊菩萨所讲，哦，他把那个整个天地的形成，哦，就有讲得很详细呀，哦，他说呢，哦，我们呐，啊，这个迷妄，哦，生虚空。因为迷妄，迷跟妄才有虚空啊！啊，因为虚空才立世界，因为虚空哦才有世界，然后因为世界，啊，才有众生，因为众生呢才有哦业果，哦我们造业的那个果报啊，所以呢。哦，假如说我们一修真了以后，就把整个哦这个三合大地所有万象都打破，都已经呐，啊，摧灭啊，所以哦那个摩西所罗啊，哎就是波斯魔王，他呢不希望我们呐，啊，修真，一修真以后啊。因为迷妄才有虚空，因为虚空才有世界，因为世界，啊哦，摩西所罗魔王很喜欢，他很喜欢，啊，我们这个世界，我们娑婆世界，啊，魔王很喜欢，他希望呢所有在，哦，三合大地里面的众生，啊，都当魔祖魔孙，各位愿不愿意呀，啊？啊，所以呀，啊，只要哦那个修哦修道，一头发一缕光，一穿袈裟，哦，他那个力哦那个祭祖戒呀，啊，就把哦那个他们那个戒力呀，啊，送到呢。摩西所罗天，他波旬一收到以后，哎，他说哇，又把我的世界打破了，哦，就把这个世界整个都打哦粉碎了，哎，所以哦，那个哦祭祖戒啊，哦，你一哦一参加那个法哦祭祖戒的那个做法那个法。就表示啊，你列入哦那个生宝，生人之宝啊，就跟佛的地位啊一样，佛法身哦已经啊三宝之一呀，啊，哦就已经列入生宝啊，所以哦我们就是要知道说哦三合大地啊是假的，是迷妄才产生的。哦，迷妄以后才有虚空，虚空以后才有三合大地，它是假的，不真。这个呢，我们在《楞严经》里面呢，哦，有讲得很详细呀，啊。我们在那个时候呢，哦，我们再来探讨。我想知道第二个问题，佛性和道是否可以画上等号？哦，我们要了解到，哦，那个佛性啊，哦，它本来呢，讲的就是道，道就是佛性啊，因为道啊，它很宽广，哦，啊，讲佛性我们会比较亲切，就在身上，啊，所以哦，道跟佛性是一样的，虽然说名字不同，哦，里面的内涵，啊，是一样相同。三，为什么仁义礼智信各有颜色代表？黄代表信，为什么不是别的颜色？信就是智信，不用颜色代表不行吗？因为这个叫五行啊，哦，它五行啊，我们就是要了解到，哦，那个五行金木水火土啊，它是行，哦，不是停止的状态，是一直在写，
啊，它会生花啦。哦，像哦，迄金拄到烧吼，伊会生水。啊，水提来压树啊，吼，树啊会大长，树啊大长吼，甲提来会当吼，气会会多。哦，啊，即卖会多会变腐，腐就是土，啊，土内底有金嘛。哦，啊，金嘛拄到会赶快来生水，这样它是相生啊，相克。哦啊，所以哦，就用哦五行啊，用五色啊来代表。哦啊，青哦属地哦我们的人，人力理智民民族啊哦属地青。哦啊，你那义进入哦义力，迄属地白。哦啊，然后呢哦那个丙丁火哦壬癸水，它都有一个。哦，就是代表号，只是一个代表啦，代表它不是说固定的。而那个黄啊，我们就是了解说居中，哦，黄啊，它是居中，而且呢，哦，我们要知道说，哦，它属于性，人力理智性，哦，那个黄，哦，黄来代表的那个性，啊，性居中。统四端兼万善、哦啊、所以我们相信、啊欸、我们那个、哦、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最重要、哦、就是相信自己、欸啊、所以你相信自己了以后、啊哦、东西南北人力理智、欸、你都已经、哦、兼含含在你的性魂里面，所以那个、哦、有时候、啊哦、在看那个哦《理数和解》呢，里面呢、啊、会有哦更详细解说了。还有一题啊，为什么老天降人要有红人、白人、黄人、黑人之别呢？为什么美国人有的人眼睛是蓝色、绿色，有的动物也是？这个导师、哦、跟我们那个五行、啊、有一点类似、啊哦、在哪一个地区、啊哦、出生的、欸、那个人种、啊哦、就比较、哦欸、那个靠近、啊欸、哪一个、哦哦、现象，这个、啊、是、跟我们五行、啊、天地之间的、哦、五行有相关联、哦啊、所以那一些哦，这个外国人啊，因为他们的等于是哦因缘啊比较不足，哎，啊，所以哦，我们看看啊，我们哦亚洲，亚洲哦那个空那个亚的中间啊，空间哦刚好一个十字啊，哦亚洲的亚，中那个空空啊，那空地啊都。一个十字啊，所以哦，降道圣人啊，都在我们中国了，都在亚洲，哎，这个是我们占的哦，那个地理，占的这个地理哦，哎，比较哦理想的那个那个地方，还有吗？那个，请问刘讲师，释迦牟尼佛生于印度。为什么印度人反而多数人不相信佛教？耶稣是犹太人，而犹太人也不相信耶稣，这是为什么？这个，修复也讲起，因为啊、哦，现在啊，印度他们佛教本身啊，大概只有20%啊。哦啊、那个外来的外来教以及他们本身的外道、哦、都蛮兴盛、哎啊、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是、哦、人心已经的变化跟以往、哦、很淳朴的那个、啊、已经不同了、哎啊、所以、哦、那个释迦牟尼佛他也、哦、无奈，而且假如说我们有看佛经的话、哦、因为阿难答应、啊哦、那个、
尼姑、哦、可以、啊、修道、哦、可以成佛，让他们、哦哦、整个、啊、那个印度、哦、信那个佛教的、那个时间、啊、减短、哦、那个时间、啊、缩短，本来还可以很长，可是因为佛答应了、哦、那个阿难的要求、哦、让那个尼姑可以修道可以成佛，就变成、哦哦、那个佛法兴盛的时间缩短、啊、所以有菩萨问那个释迦牟尼佛说、哦、佛法什么时候会灭，那个释迦牟尼佛他就回答说，等到我们凡人、哦、都不相信的时候，佛法就灭了。凡人都不相信，不相信佛法，那佛法就灭了。哦，蛮实际的哦，你都不爱信啊，就灭了。哎，然后我们要相信什么？哦，哎，我们自己主张的，家己主张啊，你要相信啥？各位先生，现在要我们选择啊，我们要相信什么？还是相信啊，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个佛，当下，就是，还是相信他？各位先生还有问题吗？哦，还有二十几分钟。问问题哦，对各位修道的帮助啊会很大，因为有一些呢，我们认为说无关紧要的，结果那个答案一出来，结果不是我们想象的那样，哦。所以有时候在做的时候啊，做功夫的时候，一点点的差别啊，结果做下来功效又不同了。比如说我们在做万缘放下，哦，我们在做万缘放下的时候啊，连那个万缘放下那个四个字啊，也要放下。不要记在脑海，我们一般都会换点换下，换点换下，换点换下。开始的时候无所谓了，因为还不熟。可是等到已经很熟的时候啊，就不要，连那个换点换下那个念头也不要，就不要所有能够起的念头，所有遭遇的现象都放下。都不要。好，请说。我想吃你那个十二因缘，可以念慢一点再念。哦，念慢一点哦，可以啊。哦，第一个无明。哦，各位可以把它记下来，无明。哦，然后眼行，行路的行啦，咱咧行路迄个行。哦，无明眼行，因缘的缘哦，眼行，然后行眼识，认识的识，哦，然后识眼名色，名字。名字的名，色色相的色，哦，彩色的色，哦，名色。啊，名色眼六路，六，一二三四五六的六，哦，路进入的路，六路，就是六根呐、啊，六路。难道六路呢？哦，眼处。接触的触，然后触眼受，受
感受的受啊，接受的受，受，然后受眼爱，爱缘取，哦，那个取舍的取，然后取缘由，由缘生，生缘老死，这样有没有十二个？有没有十二个？哎，那或许把它哦再解说哦，我们为什么会老，为什么会死？从最后面解说过来哦，因为我们有生，才会老，才会死。那为什么会有生？就是因为有，有哦。就是已经业用做来啊，已经固定啊，固定的有没有的有，哎，那个有啊，哎，就是讲咱已经业已经拢做啊固定啊，哦啊，为什么会做业？就是取啦，取舍的取，哦，因为我们有取舍，所以才建立啊，建立。哦，所以都爱接受生，啊生都爱老死，哎，所以它有连贯。哦，那我们为什么会取舍？就是因为爱，哎，爱哦跟哦那个讨厌啊是相对的，哎，啊我们讲爱哦比较会容易了解，哦有爱才有取舍。那为什么会爱？就是因为受。那为什么会有受？就是因为接触。那为什么接触？因为有六根。那为什么有六根？哦，因为有名色。那为什么有名色？哦，就是因为哦，我们啊，哎，有之前啊，跟父母亲所造的哎那个哦认识的那个事。那为什么有事？就是因为有行。为什么有行？就是因为无明，哎，这个是从后面哦解说过来，那我们从前面哦解说下来，第一个就是无明，无明就是不了解真理，啊，不了解真理呀，哦，时间在走，然后啦，空间也在走，都在变化，啊，所以从哦无明产生行，行都已经在行。啊，你行的时阵哦，咱就要知影讲，我们的中阴身啊，哦，已经伫个黑暗的内底哦，咧找有缘人。嘿，啊，所以这个时候啊，哦，行，直直找，直直找，已经找到哦，有缘，甲父母有缘。第三个哦，认识的事，认识的事啊，一定要有自己造业。跟父母亲结缘，三个合在一起。假如说父母亲没有跟哦这个投胎者结缘，大地呀、啊、哦看起拢黑黑暗暗。有跟父母亲结缘，就有一点亮光。啊，亮光的时阵哦，中阴身啊，伊都一直照照照去迄个亮光内底哦去投胎。啊，这个时候啊，那个事认识的事啊，哎，就是哈、哦，父母亲正在做爱，哎啊，所以中阴身啊，伊就投胎里面啊，啊，投胎里面哦，就怀孕，啊，怀孕呢，或者明色，明哦，就是精神状态，色就是咱的形象，哦啊，所以已经入去啊。哦，怀孕啦，已经有啊，结做伙啊，哦，家己的业，甲父母的业，已经拢结做伙啊。啊，结做伙以后，哦，他经过七七四十九天到286天出生，
啊，在那个肚子里面啊，它就有哦那个六路，就是生长六根呐、啊，六根都具备啊，哦，才出世。286天出世呀、啊，出来都跟凡尘接触，跟凡尘接触啊，都爱考，无考为话啦，一定爱考。哦啊，所以投胎的时候，中阴身呢那个进来，哦，那个是我们要了解啊，就是第八意识，第八意识最早来投胎，可是呢，出生以后遇到空气呀、啊，哦，一定呢要哭，哭的时候啊，哎，他第八意识跟那个灵哈、哦，哎合在一起呀、啊，他就哇，没有哭哦，不会活了。无考未化啊，所以哦，嘿，哦，医生一定会把那个脚，小孩子的脚，把它抓起来，让他的头朝下，打他的屁股啦，他陷陷了会疼，然后那个小孩子哦，一受到一痛以后啊，就哭了，一哭了以后，那个灵就进来，哎，然后医生呢说好啊好啊，哇哇，他就给他绑下来，哎，就这样。哦，啊，就已经在凡尘接触了，接触以后，他慢慢啊，哎，小孩子以后，哎，他就会有感受，啊，感受很强烈的。啊，囡啊，吼，哦，伊安尼那边先吼，唔得靠他，哦，也很强烈，哦，啊，一感受以后，慢慢啊，又个大汉，他就知道爱啊，啊，爱你看嘛，都取舍，啊，取舍以后。哎，你的业就做落来啊！啊，业做落来，都要搁接受下一生的生，啊，下一生的生，搁都要下一生的死，安尼十二亿年呐！啊，所以或者刚才讲，从那个受哦，一切不受，我们可以把十二亿年哦断掉，卖好一样的地，地里安尼轮转不停呐、啊。不会停啊！哦，你看生老死啊，这么过来个无名啊，过来哦，行是一个第二落来，一个安尼过一年，一个落来过一年，没有休息的时候，哎啊，所以从一切不受啊，不受以后，你无爱，无爱无取舍，无取舍无造业，无造业哦，不用受苦。不用来转世，所以已经解脱了。一滴不受，哎呀、啊，所以或许跟各位讲说，我们现在的生活啊，哎，就要记得一切不受。我们应接万物啊，哦，应接去做，啊，拢卖好会遭遇心灵，会向袂？哎，那做拢外靠表面就好啦。哎，欢喜对人欢喜啊，悲伤对人悲伤，拢卖好伊走伊心肝内底。心啊就清净，没有业，不用投胎，不用到凡尘来。安尼有好无？啊，都是歹做啦。咱讲一切不受哦。哎，安尼出去气化嘛呀？气化无法度一切不受。哦，你真正的到达一切不受，哎，没有了业、啊，没有了，没有业。那我们都受啊。哎，刚才听一句安尼，较无顺心的吼、哦，啊，都走个心里呀，有无？哦，都伫心内底咧滚架。啊，迄个业都已经造出来，形成啊啦。伫心的根架吼，业都形成啊。啊，所以哦，未使互伊造伊心里，一切不受。你说这个都假的，人骂我嘛拢假的，人甲我娱乐嘛拢假的，对不对？还有问题吗？还有十分钟，好，请说。李老师，刘讲师你好。啊，刘讲师，你刚刚有讲说，那个天心啊、人心啊，
在都市丛林现在的修道的道场，那会因为这个空间哦，是不是就是因为这样子，然后跟上天就没有办法接触到所谓的天心？但是后学感觉就是说，我们的信念应该是不受时间跟空间的影响。那后学不晓得说刘讲师哈，我刚刚讲的这个特别的意思，包括后学昨天有看到那个二八星宿。那二八星宿我们在请坛经里面哈，二八星宿来复盘。那二八星宿我们从左青龙右白虎南朱雀北玄武，那从北玄武的那个星座来看，我们从夏天可以看到那个大熊星座，那北玄武又比大熊星座要更冷，所以点到是他一请盘的话，那些二八星宿来复盘，那在地球之外可能都几千万光年，那点到是一请盘的话，那个二八星宿就马上来复盘。那后学就觉得说，应该是不受这个时间空间的这个影响。好，这是后学的想法。刚刚刘讲师讲的天心跟人心会因为这个时空就是这个外向的影响。那后学请问刘讲师说特别的意思在哪里？好，请坐。我们要了解说，我们的佛性它不受时间，不受空间约束，非常的这个自由自在，而且空旷非常的空旷，不受呢那个角度的限制那一样你说那个二十八星宿它是在哪一个角度你把它固定化那个也违反它的真理所在因为我们要了解到这个跟我们的这个佛性是一样，它是呢不受时间空间的那个限制。那我们在讲说我们现在居住的环境会被钢筋水泥隔离那个是说短暂的现象，因为我们还没有修正到自己可以主宰自己，就是自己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可以主宰自己所有的一切视听缘动。那么到达那个时候你就不会再受到这个短暂的钢筋水泥的隔阂，就已经不会了。可是我们那个功夫都还没有练到这样所以稍微不要说这个钢筋水泥把我们这个隔断，就是现在有一个四角形的把我们整个人给弄在里面我们面对都四角形刚刚看的都白纸你现在刷下去跟你说你现在东西南北都一边不知道，那个叫隔阂你已经不知道什么时候会知道，把它拿掉你把那个拿掉你就知道了那我们也是一样等到呢那个钢筋水泥已经已经没有在你的那个隔阂之间了你都不通就是这样子的，那个是短暂，是我们还没有修成。假如说我们已经修正到可以主宰自己的佛性可以主宰自己的视听眼动，各位浅浅可以了吗？可以了吗？还没差不多还够多久对啊，给那一个期限还够多久你才有办法主宰我的所有视听眼动你都有办法主宰给他一个期限，然后慢慢的去达到到达那个时候我们的佛性尽虚空遍法界，不受时间不受空间你看什么二零一二
一二了吗？还没吧？哦，我们说现在了。2011嘛，哦，然后台南嘛，哦，对不对？对。啊，这个就是台南，哦，就是空间。2011就是时间。啊，我们现在受时间、受空间约束，你今嘛改咱约束的家。对不对？有约束在家不？哎，咱无在台北嘛吼，我无在家人嘛吼，所以耶稣的哦还蛮固定的。等到我们都全部没有的时候啊，都是当下哦，你就可以到基隆了，当下哦，没有时间空间的耶稣。那我们现在哦，就是还有。还没有修到那个功夫哦，所以也无，所以要等到那个功夫到的时候，才可以讲哦，没有哦，这个时间空间的耶稣哦，那个时候才可以讲，现在哦还不行呢，还要讲，还要讲钢筋水泥，要不要讲钢筋水泥？哦，还要哦。因为我们隔离久了，这个人心哦，他会很兴奋，道心不见了。那我们在空旷的地方，跟天心合在一起的地方，道心都见，就是良心都在。那个时候考虑事情就是不一样，都有良心，主人都会造出来，就是天心的关系啦。咱哦，伫咧考虑哦，卖管你啦，好死好啦，迄就是拢人心太久了，拢隔离哦，伫咧钢筋水泥之下，安尼了解无？还有吗？哦，还有三分钟，好，请说。李老师，李老师，各位先生大家好，请问一下，刘先生试一下，刚才说他是声音灵活。所以我那个所修的城市 的境界啊，跟那个四圣地、四圣地啊，还有那四无量心啊，它里面的阿那还有阿那含果，还有那个阿罗汉、辟易之佛，哦，那些声闻缘觉，我请刘讲师再给你解释一下，谢谢。你两个夹夹做伙杂菜面哦。所以我们哦了解那个十二因缘呢，是缘觉缘，那个没有老师教了，他从万象哦去观察，观察到后来都了解真理了，他叫做缘觉，从缘哦，然后觉悟了，都无人讲，跟他看哦，春夏秋冬，白天黑夜一直变化，安尼了解了解真理。那个呢叫圆觉，那个哦啊，斯陀含、阿那含、阿罗汉，那个是时宜啊，修道的一个进度，是从小乘佛法哦，他已经呢断掉那个啊88那个啊见那个见相然后呢进一阶以后啊。断掉了那个失后，那个见后失后都断尽了已经两个位阶了，然后第三个位阶阿那含，阿那含呢就是天上人间还要来七次啊，然后到阿罗汉就不来了，不来完成阿罗汉呢，他是已经是有成就这个三界啊他都不来了到阿罗汉了他三界都不来，是得到无生法忍，那么这个无生法忍菩萨也有，然后呢佛也有最起码要呢你要超出啊这个轮回啊，就一定要领悟啊无生法忍，就是啊没有生没有生就没有灭啊，所以不来三界受生，
啊，因为阿罗汉呢，他还有哦一些果报要去接受，所以在凡尘呢，他一样跟我们凡人都一样，要接受一些哦现象的果报。哦，那个呢是十以四果，那个四无量心啊，是佛性里面啊具备慈悲喜舍。哦，啊那个哦那个四谛呀、啊，哦苦集灭道，那个是修持的法门。哦，那个是十以啊声闻苦集灭道。哦，我们为什么会受苦？就是因为我们集了很多的业因。哦，然后我们可以到极灭的程度，哦，又因为要修道，哎，苦集灭道，哎，那个哦是啊四圣地，哎啊，所以你把这一些都哦掺杂在一起啊，让听的人哦也会哦弄个嘎嘎做会，所以以后呢这个哦要有那个时间啊，把他们分开说会详细一点，啊，超过了，下课。